各位兄弟平安。这是咱来吟诗学老，头一首咱来看圣诗38首，学老全能的主上帝。学老全能的主上帝，伊是造化的大人君，伊也是万物的主上帝，伊的管理实在是真奇异。伊做咱的大快乐的拯救。咱每日较早起来，咱就学老主，感谢主，因为伊赐予咱一切，予咱的生活，予咱有即个信仰，会当去掉伫伊，予阮的日常生活中间会得到快乐。无论是伫个家庭，还是伫个工作的所在，拢得到快乐。这是咱做阵来吟即首学老全能的主上帝。咱唱第一节甲第二节。咱来看171首，171首。上帝所赐万名，咱信息较早拢会会吼。上帝所赐万名话，互我心勇行。但是咱即马改版的信息，这个咱来讲华语的会不会的这个会，改做能。就是会，就是咱第二抓吼，较早就会话，即摆讲会互我心勇行，所以咱有可能因为这音读起来要共，就是袂要紧吼，咱就照咱顶头的所改，咱来做阵来唱这首诗歌。所以咱要看的是，就是讲看咱信息要看是咱可能嘛是爱看咱的PowerPoint吼，就顶头。较早的会，咱即马都能，会不会的会，拢改变做是能不能的能吼，就一个会还是一个会，所以互大家小了解一下。所以讲，咱即马PowerPoint看出来歌词，咱敢若无啥共款，吼，伫咧遮做一个说明。上帝所赐的话命，会互咱的心勇行，互我会听你所爱听的。也要行你所爱行的。上帝教示耶稣的显现，伊的教示耶稣的教示，爱听你厝边亲像家己。所以，咱是敢若是要听咱所听的，咱所爱的吗？应该是搁较宽容，去听咱的厝边亲像家己。所以，上帝所赐的话命，互咱得到快乐，得到话命。将咱的即个所行的即个信仰会当行出去，吼，这才是咱的信仰的所在，才是做一个耶稣的门徒伊爱做的代志。好，这是咱来唱这首诗歌，上帝所赐话命，这首咱唱3节。
则咱来看196首，196首，无行歹人的道路。这首诗歌，咱爱看念咪，咱爱小注意第30个所在，予伊死后上到，咱较早是讲天堂，即马咱来讲上到天顶，所以即句咱可能念的咱唱的时，可能爱较注意一下，无行歹人的道路，存心毋敢做恶道的代志。明日咱着爱三思上帝的法度，即个人真正有福气。咱要所做逐项的兴旺，上帝会赐咱大福，会当永远徛伫上帝国内底。这首诗歌，咱嘛是唱3节，第1节、第2节、甲第3节。上尾首咱来看388首，这首诗歌是上用的诗歌，荣光归圣父上帝。咱这首诗歌嘛是咱较早拢会讲荣光圣子圣神三位一体，这是咱拢会解做三位上帝，三位上帝。所以咱咧唱的时，小注意者，咱来唱一解。是临时到这，请大家准备心来敬拜上帝。请大家闭慢心来敬拜上帝。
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愿以色列讲，伊的慈爱永远伫地。愿阿伦的讲，伊的慈爱永远伫地。愿敬畏耶和华的人讲，伊的慈爱永远伫地。耶和华是我的快乐，是我的诗歌，伊要真做拯救我的。做伙吟圣诗，学罗咱的主。圣诗第38首，圣诗第38首，学罗全能的主上帝，请大家做伙起来唱。到下头来祈祷。主啊，感谢你带领阮大家来到你的面前，做伙来敬拜你。阮用诗歌来学罗你，阮来听你的话语，对主献上阮的感恩。感谢你的恩典，看顾阮的家庭、阮的教会。阮回顾过去，孝顺你伫阮的教会。伫阮的家庭，伫阮每一个人身上所失落的恩典，实在超过阮所求所想的。阮一直享受你的恩典，阮实在应该将阮的性命来成做你的见证，用阮的见证将福音带予阮身躯边的人，用阮对你来喜乐，充满着信心。来，互别人来回应你。主啊，面对未来，阮也知充满种种的挑战。台湾因为地震，有人失去亲人来悲伤，交通也受到阻碍。更较严重的是地震带来互人的挂虑。这个时阵，求你互阮会当看见你的恩典甲愿望，由阮甲阮同在。
伫灾难中会当看见人甲人互相的帮衬、互相的照顾甲安慰。你要爱阮教会，阮基督徒来做光做盐，看见上帝要伫这个时阵借着阮教会，甲阮每一个人行搁较济、搁较大的拯救。主啊，求你互阮毋通袂记你的疼，你的恩典一直甲阮同在，也毋通袂记你。阮只要甲你做伙，学习你的话语，你来祈祷，我会当得到济济祝福甲喜乐，会当伫拄到搁较歹担当的代志，拄着歹的环境，拄着搁较大的压力的时，拢会当充满着对未来的盼望甲信心。愿你的神充满阮，互阮勇敢将你的话语放伫阮的心中，伫阮的家庭内面，伫阮生活的中间，我会当在你的旨意，遵照你的旨意，也会当有你赐予阮的智慧，面对伫阮生命中各项的压力甲挑战。阮实在需要你伫阮的生命中间，互阮会当有勇气、有信心，尽忠去做好你所交代阮的使命。这时，阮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坐声来祈祷讲：愿伫天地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像伫天上。阮日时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传阮迄日子，就叫阮脱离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坐。三甲来启应，启应文第29篇，启应文第29篇，诗篇119篇。行为无通指责，即款人真有福气，听透上主的教示。即款人真有福气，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纯洁？上主啊，我要专心找求你。我要将你的话放伫心内，求你开我的目睭，我的心悲伤到要吹气。求你予我无行虚假的道路，求你予我袂以爱虚假。伫患难中，我得到安慰。我受管教，对我有利益。我若毋是意爱你的律法，我实在真意爱你的律法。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你的话一个解释就发出光。你的公义线到永远。这是三甲的吟圣诗，圣诗171首，圣诗171首，上帝所赐活命，请大家做伙起立来唱。
坐。咱三甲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互阮有福分来听你的话语，你互阮有福分来到你的面前亲近你。我也确信，圣神一直在引带阮，你的圣神一直伫阮中间，你的圣神倒来听，倒来仰望，你的圣神一届搁一届更新阮的生命，一届搁一届提醒阮，提醒阮是有限有罪的人，阮一定爱会记你伫你的有你的听伫阮的中间，也提醒阮来追求你的话语，当心来向你祈祷。主啊，阮感谢你，阮对你的话语一直有新的认捌。无论是伫礼拜中，阮所读圣经的话语，也是诗班所献上的诗歌，阮所唱、所听的诗歌，也是牧师的讲道，阮会当定心看见家己，定心反省我家己，提醒家己，无论是阮的家庭，也是教会，拢爱建立伫上帝你的话语顶面。主啊，阮中间有人因为失去亲人来艰苦的时，有人拄着苦楚歹代断的代志的时，求你赐福，互阮会当带来安慰，互需要的人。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互阮会当带教也安慰互因，互因看见着你的听，你的安慰伫因中间。我也恳求你，互阮不断透过你的话语，认捌家己，认捌你，认捌阮甲你的关系，互阮伫基督中来检察我家己，看见家己的不足，看见家己的眼光有限，我会当明白，阮拢是无完全，是有罪的人。阮愿意伫你的面前，定心甲你利用，搁一届献上阮家己、甲主、甲人建立好的关系。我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三甲来共读圣经，圣经以赛亚书第1章21节到31节。圣经以赛亚书第1章21节到31节。本来忠诚的城市，竟然变做娼妓。以前城内充满正直、公义伫内面徛起，今日住伫遐是害人的凶手。你的云已经变做坐台，你的酒拢透水，你的官长陪伴变做贼的同伴，因拢爱收贿赂。世界要求人送礼，因无为孤儿主持公道，寡妇的控诉，因毋睬。所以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大能者安尼讲：啊，你诚做我的对敌，我要动大生气，兄伫你顶面，我要报复敌对我的人，我要下手处罚你，我要将你的坐台炼清气，将杂质拢除尽。我要重新设立你的审判官，亲像早前一样，搁设立你的参谋，甲起初共相款。然后你会搁叫做公义的城，忠诚之都。耶路撒冷会因为公平得到救赎，城内反悔的人会因为公义得到解救。毋过过年会较侪人会做一个受拍碎、弃绝上主的人会灭亡，因以前所以爱信的上树，恁会因为伊感觉见笑，恁早前选择的园仔，他因为伊感觉歹势，因为伊会亲像叶要干，
又得要打去的上树，亲像无水的园仔，有款式的会变做花种，伊的所做亲像花青，两项做一个着起来，无人会甲伊拍花。愿上帝话成做咱下前的灯，路上的光。下面请希望诗班带领咱的礼拜。我要耶和华唱歌。弟兄姊妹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位参加伫地。今日早起真多谢希望诗班带领咱来敬拜。所吟的诗歌一讲起，咱要开喙来报扬上主伟大的工程。其实，咱若看着圣经内面的记载，咱拢会当看到是上帝在催逼咱，伫咱的时代内面，甲伊做工。互咱有限的人参与伫无限上帝的作为。咱对顶礼拜开始一读以赛亚先知的册，咱若看到先知的册的时阵，咱就爱去了解，先知其实是真注重信仰对伫国家社会公共事务的福利所发出的。也就是讲，信仰甲政治是无法度分割的。所以以赛亚书一开始就互咱看到，先知服侍的时间的背景，一开始就甲咱讲起有4个王的政权。咱也爱知影，上主的主权是遍及所有的受造界，包括世间的政权。信仰的关怀，正自然而然就会关系到国际的关系，亲像先知以赛亚，伊关注到亚述帝国的野心，也去看到国家主政者甲社会宗教上的问题。其实同时代，犹大国的先知米迦，也是北国以色列先知阿摩斯何西阿。
其实因拢关心伫政治，关心伫国际局势。因伫迄个所在呼吁以色列人爱转来到伫上帝话语，也是讲掠上帝最中心的信仰价值。咱爱知影讲政治的本质是关系正人公共的事务，甲所有社会的层面。所以一旦咱真简化政治的意涵的时阵，咱做基督徒就会失落迄个先知性的使命，失去献身伫公共的福利，也是失落上帝国的这个号召。伫先知以赛亚的服侍内面，咱会通去感受到，基督徒其实伊对公众的福利是有责任的。所以咱会当讲基督信仰，咱讲无处不政治啦，因为伊关系到咱咧面对其他人因的福祉，包括咱要安怎去听厝边、听青训人。面对反对的人的时阵，咱嘛是爱徛伫信仰迄个公共性来去面对。信仰会通帮助咱去反省、去思考，并且帮助咱整顿、活出咱对上帝的呼召。伫顶礼拜第1节到20节内面，咱看到先知以赛亚伊先谴责的对象。是政治顶头的官长以及百姓。今仔日的经文内面，伊阁加强谴责迄当时的行政官员。先知以赛亚指出，耶路撒冷也是讲这个城市、这个国家已经陷落伫罪恶的中间。迄个毁灭是无法度避免的。不过，上帝的目的毋是为着毁灭。乃是要通过考验来试炼，然后祝福福音。但是对伫遐坚持背逆也是骄傲的人，最后因嘛会受到毁灭甲审判。咱就来看今仔日这段经文内面所描写的。咱先来看耶路撒冷这个城市，迄当时的处境，伊的对路是啥物？先来看21节到23节。21节其实原文开始是用一句话叫做“竟然”啦，竟然就是讲太安尼咧，惊吓着惊。这个原本这个城市都毋是安尼啊，竟然今仔日会变做安尼。竟然啥物？伊讲中城的城变做娼妓，先知用上帝甲犹太，就哪像譬如丈夫甲家后的关系、翁仔某的关系，来形容上帝甲犹太的关系。但是这个犹太咧，伊惊奸淫，诚做娼妓，意思是啥物？他出轨，就是安怎背约啦。原本因甲上帝有建立约的关系，原本是忠心。这个家后，但是竟然背约，诚做娼妓。诗人伫伊的诗句内面，煞则阁安尼讲：讲以前的城内是正直公义，这个城原本是正直公义，但是伊后壁对照，诚做害人的凶手。用安尼来形容耶路撒冷城整个的国家毁坏。原本因应该爱遵行上帝的律法，因爱行公义，因爱好人民。但是今仔日，这个城、这个国家，竟然诚做压迫、贪婪的这个中心，掌权者竟然是凶手。所以你甲看，先知伊通过安尼的指责，才会政治的统治者。如果咱摕这段经文，甲迄个好的王希西家王在位的时代做一个对照的时阵，伫个王记下21章的描写，讲
讲迄当时希西家王在位的时阵，伊遵行上帝的律法，伊行公义。迄当时的社会是充满愿望的，是美好的。但是希西家王过身了后，耶路撒冷甲犹大国真紧就扯落去。其实，互咱看到，若是无有一个社会中心的价值，这个社会就真容易败坏。今仔日咱的时代嘛是同款，咱的时代、咱的社会、咱的国家，咱若要互伊会通永远过着欢喜、平安、快乐的日子，咱的社会一定要有核心的价值，咱的核心价值。20安尼讲，讲你的云已经变做坐台，渣渣，你的酒拢透水。先知用云用酒，其实是咧描写国家的治理者。因原本应该是爱行公义、爱好人民的，今仔日这治理者竟然真做强盗。因原本爱维持社会的正义处事，互社会爱有一个信任感。但是即摆社会却真做扭曲，有这个坐台，有迄个杂质伫内面，原本纯洁的，竟然真做误会。原本是珍贵的，真做粪扫。这个透水就是无纯有杂质。咱若看到社会的中间，敢会有即款的杂质？咱咧讲工程有偷工减料，这就是一种杂质。伫施政的人的中间，有人摕到贿赂，也是讲乌西，这嘛是一种无纯。迄个云已经有坐台，迄个无纯，咱来看到即几年中间，咱伫台湾嘛有啊，有迄城市内面。官员受到乌西的代志，抓去关，这是咱的社会。咱为什么要对这个代志去看重？因为咱若对这个代志放点点，咱的社会就会败坏，就会亲像先知所讲的早晚，这个城市、这个国家就受审判毁坏。这个社会要维持迄个进步，社会一定要有反省的能力。最近花莲地震，真侪人捐款，捐去卫福部，咱总会受捐的嘛袂少。捐予会做代志的单位，但是我有看到，无亲像过去捐予花莲的政府。因为过去花莲的政府迄当时的县长，伊安怎？伊摕着遮的以前摕着人捐的钱，伫遐做伊家己个人的公捐。有的人知影就歪互伊，因为伊嘛互人掠去关。所以刘兄这互咱看到，社会若会当有即款的反省的能力，这个社会其实是有。一个标准有一个价值的，咱心内拢有一个标准的笑，咱知影什么是对，这是一个社会进步。咱若对伫公共的事务，咱点点点，这个社会是袂有进步的。若是社会的治理者，对伫社会有即种的透水、杂质的代志发生的时阵，无伫遐重视，甚至安怎将吹哨者甲抓起来，爱伊点点，迄个社会是安怎？是害了了的。咱若讲2019年的时阵，这个 COVID-19， 这个病毒，迄个吹哨者李文亮这个医师，是互因的政府安怎抓起来，叫伊点点。若是点点的时阵，这个国家百姓
是艰苦，受到大大的伤害。咱伫台湾，譬如讲，咱若发生着食安问题的时阵，政府若伫遐讲点点百姓的饼，因为咱的社会是一个进步的社会，无容忍即款的代志发生。但是我想嘛，有一项代志真奇怪，有的人用有权有势去租用迄个国有土地，佮变更做别庄啊，遮拢立法委员。即款的代志，竟然选举阁会选赢，我嘛真感觉讲真奇怪。若是咱无法度对伫社会去看到社会的问题去做反省的时阵，咱的社会是无法度进步的。先伫一遮其实咧提醒，迄当时的政权，因的银已经变做坐台。因的酒拢透水，已经无顺，互这个社会、这个国家的治理，因个人23节讲，先伫控诉因遮的领导者，家己贪婪，因用着因的关系去煽动无公平甲欺压的代志，互整个城市就真做安怎，亲像无政府共款。23节安尼讲，你的官长陪伴变做贼的同伴，你要看，先伫针对伫政治政权的批判，讲因接受这个贿赂，因世界爱要求人送礼，这款的社会其实是上帝无欢喜的。咱今仔日受呼召。上帝呼召咱有限的人来参与伫伊无限的创造的作为的时阵，咱爱知影是为着互这个世界、这个社会会通愈来愈有上帝国的香味伫咱的中间。这个上帝国的展现是啥物？伫遮讲爱为着高利主持公道，对伫社会基层的人。受欺压的人爱为着因来主持公道，这是一种信用良心的表现，嘛是一个社会进步的表现，更较是上帝国显现的一个记号。先伫讲到这个城市耶路撒冷城，这个国家已经败坏到一个袂堪的坎站。咱来看咱台湾。只要咱持续关心伫受欺压的人、基层的人民的时阵，持续发出先知性的呼吁，安尼咱的社会就会互人去感受到，这是一个好所在，这有上帝国的美好。咱台湾去年，我毋知咱有注意到迄一个新闻无？咱通过第9个基本法，去年通过第9个基本法，就是宪法落来有一个较大的法，就是基本法。咱知影讲有劳基法，啥物一寡基本法，有文化的基本法。去年通过的是第9个基本法，叫做社会福利基本法。这个法煽动20几冬甲过。这个法内面，其实要互咱看到的，是咱的国家意爱去关心弱势基层的人。一个进步的社会，对伫基层的人、弱势的人的关心照顾，这表现出来是一种社会的良心。社会福利的制度的改善，嘛显出一个社会。行往一个进步的方向，这是真要紧的一个反省甲行动。但是咱若看伫先知以赛亚，伊咧批评迄当时的政权腐败的时阵，咱就会着惊，因为因的官长安怎变做贼仔，这是先知讲的。因伫遐接受，也是讲爱受。
这个贿赂，伊爱人世界去送礼，这是迄当时社会的腐败。国家讲，因无为着高丽主持公道，寡妇的控诉，因唔插。这是喺讲啥物？喺讲司法无公平啦。所以司法改革真要紧。台湾的司法改革，嘛是需要咱为这个代志来关心治义，因为咱的治义公共事务，其实就是喺落实上帝国伫咱的中间。煞只咱来看24节到26节，先知讲了后，伊伫24节讲，所以这带出一个结论，嘛是一个宣判。这个宣判的中间，伊要宣判啥物？宣判毋是先知家己个人的宣判，伊是安怎讲上帝？这个上帝有伫遮有两个名，但是咱若去注意第1章第4节的时阵，先知称呼上帝的名叫做以色列诚信的上帝，诚信。伫遮用着上主万军的统帅，意思是上帝是真正的治理者。毋是恁遮的摕着政权的统治者，恁若无降服伫上权的治理者，恁就是咧违背上帝。所以伫遐是上主万军的统帅，伊伫遐来宣布。另外一个名讲以色列的大能者，上帝的做事是奇妙大能的拯救，有能力拯救。嘛有能力安怎毁灭人是无法度抵挡的。这个法官是毋是一般的法官？宣判的法官毋是外邦人来侵略，是上帝家己。因无法度去避免公义的上帝所发出的宣判。这个宣判就是咧讲起耶路撒冷。伫上帝目睭内无通过考验，但是上帝的宣判毋是为着毁灭。上帝对耶路撒冷有一个特别特殊的计划，就是上帝要通过严厉的来对付因的罪，用火来烧来审判，目的是啥物？为着改造更新。迄个感受着上帝愤怒的，毋是犹大的对敌，是犹大家己。因为犹大背逆，无行公义，无怜悯，已经成做上帝的对敌。因无阁是上帝所听的儿女，也是讲上帝所听的家后。不过，当因经验。亲像火一般的锻炼管教，烧掉因的祭台的时阵，上帝要搁将因放伫伊的手中。上帝的目的毋是为着毁灭，乃是要清去，清去然后因的复兴。咱来看26节，伫遮讲到一个词叫做审判官。这个原文的意思是管理。的官长，嘛会当甲翻译做士师、魔师。有人在看这段经文的时阵，会讲起有可能两种解说，一种是正面的，意思是归正了后，上帝要更新改造耶路撒冷的统治阶层，政权爱换啦，换一个会通行公义、好人民的政权，这是一种解说。另外一种是负面的，因为耶路撒冷面对迄个毁灭，因毁灭了后咧，退到过去士师的时代。士师的时代就是安怎无政府的意思啦。有啥物人较有牛人起来的时阵，就牛人来引带。就是讲负面的，就是退回到无政府，因为因袂当照着上主的要求生活。所以，因就失去所起造建立起来
的政府甲社会的处事。礼拜三伫讲道研讨的时阵，永武牧师有提到一个圣经学者布鲁格曼，伊咧讲起这个圣经学者，伊甲咱讲起，这是早期以赛亚的传统的信息。因为耶路撒冷无法度实践上主托拉，就是摩西五经内面的要求。上帝话要求是啥物？听你的厝边。但是以色列人无法度无爱，所以因就经历上帝的审判甲毁灭。这是真传统以赛亚的信息，传统的信息，早期的信息。后来的信息当然是讲起悔改、回转，转来到上帝，然后就会当得到拯救、回归。总讲一句，耶路撒冷因无法度照托拉上帝话来照顾基层的人民，所以上帝要用精心改造这个城市、这个国家。犹太的政治领袖败坏、坐代、杂质，这个拢爱用火来甲锻炼过烧掉。败坏的统治者经过火烧了后，这个社会、这个城市，才会当得到精心改造，恢复上帝设立因的目的。但是犹太哪亲像长期，哪亲像香手的耶路撒冷，经过锻炼过了后，也的确会通恢复遵守上帝旨意，去行公义，去好人民。这嘛，互咱看到苦难会通激发出敬虔。毁灭的目的，毋是上帝所卖。毁灭毋是上帝的目的，嘛毋是最后的结果。伫受了归回了后，耶路撒冷要恢复伊原来的款式，那亲像21节所讲的，要成做一个公义的城市、忠心的城。这嘛是以赛亚这本册最后56章、58章、60到62。遐要紧的主题，因为耶路撒冷伫受了归回了后，因要重新来恢复。这款的愿望一再存在，不过因爱经验受了亡国的痛苦，爱经过火的锻炼，才会通有资格有迄款的愿望。确实。苦难有当时会造成毁坏，但是嘛会当激发敬虔甲顺服。其实咱嘛会看到，咱的人生嘛是同款。有当时拄着艰难的时阵，其实嘛会激发咱来谦卑伫上帝的面头前，互上帝来引带咱。上帝的愤怒会消袂消，是爱看耶路撒冷敢会当真正遵守上帝的话。线接咱来看27节到31节，伫遮的记载安尼讲起，讲耶路撒冷会因为公平得到救赎，城内反悔的人会因为公义得到解救。虽然犹太愿望是出自上帝美好的旨意，就是因会通得到拯救，但是袂通否认一个残酷的事实，就是有缘有人背叛、背逆上帝，伊无愿意伫遐来反悔悔改。若无愿意反悔悔改的时阵，先知继续讲因会亲像迄个火一个倒起来，上帝就甲拍互熄。伫迄个所在，上帝安怎会有审判？
先知伫遮的信息指引一个将末的审判，就是分别悔改者甲受弃绝的。耶稣捌甲门徒讲，毋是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拢会当入天国，只有实行我的爸旨意的，才会当入去。先知的信息显然咧提醒，人袂当对着上帝恩典抱着讲啊理所当然的态度，毋是，嘛袂当掠准家己就是选民，也是讲啊我已经洗礼啊，上帝一定袂审判我，敢是安尼？无拄拄。伫这个29节到31节，先知进一步的描写，弃杀上帝背逆的结果是啥物？就是完全的毁灭甲审判。先知伫遮用上树甲花园来描写因迄当时敬拜偶像的行为，这有可能是咧指迦南人咧敬拜巴力、阿斯塔洛的庙的边啊，拢有一个花园，还是讲神圣的花园。但是无论如何，先知的指控犹大因弃杀真正创造树花的这个上帝，去拜这个树林花园人的手所做的，犹大伊的愚妄去挖靠受造的物件，这注定就是安怎会受审判甲败坏。先知遮爱众人去选择迄个创造的主宰上帝，因为伫上帝的内面才有活水的水泉出来。最后，先知指出，地球有权有势的人，有一天因的权势无好法用会互受上帝来处走，互因诚做无路用。所以因想要对伫受造物的中间，摕着迄个火种，也是讲麻线伫遐来点导火。要点导一时啊嘛火气受拍灭，是无路用的意思。这是先知最后的讲起的。这段经文会通带予咱什么款信仰的反省？我想有两项咱会通做阵来思考的。社会的公平正义，甲宗教的诚信有啥物关联？先知原本伫头前的强调公平正义的社会契约。后来，伊的信息就转变做，伫遐来批判宗教上的偏差，因偏离上帝的公义，转往去敬拜偶像。为什么有遐尼大的一个转变？到底社会公平正义，甲宗教的诚信有啥物关联？其实这互咱看到，社会也是公共，这是信仰所关心的所在，嘛是先知的信息所关心的议题。因为你要用权力的，要行使权力啦，爱知影迄个背后的价值是啥物。今仔日你有权，你要行使你的权的时阵，你的背后的价值是啥物？就那亲像我头前一开始咧讲起，政治的本质是关系正人公共的代志。一旦咱真甲简化，讲啊，莫去插政治，安尼基督徒就丧失先知性的使命，失去献身公共的福祉。失落上帝国的号召，先知以赛亚的服侍内面，咱会通感受到，咱做一个基督徒，咱需要关心注意公共的事务，因为关心公共的事务，这就是一种疼厝边的号召，甚至咱要安怎面对青云人
甚至面对反对者的时阵，信仰嘛是咧帮助咱安怎去对话。上帝国如何展现伫咱的处境内面？基督徒如何来见证上帝国？这拢是耶稣也是先知的信息内面所关心到的。宗教信仰毋是讲我秘伫房间内，伫遐祈祷，秘伫教会内面唱歌、学乐、欢喜，安尼就好啊。敢会记得顶礼拜咱看到先知讲啥物？上帝无爱咱的学乐敬拜，因为伊真看了真野善啊。因为你伫内面家己关起门来，高高兴兴出去安怎？甲外口的圣经内面所描写的无啥物无共。安尼，咱的信仰敢会通带互社会祝福，是无法度的。耶稣伊伫世间的时阵，伫路加福音，伊出来宣扬上帝国的福音的时阵，伊讲爱报好消息互丧乡的人，叫迄个受压制的人会通得到自由。其实耶稣的信息嘛是公共性的，所以耶稣也祝福遐为着义受苦的人，因为伫马太福音8福内面，为义来受苦的人，上帝国是因的。约翰加尔文捌安尼讲，讲为义受迫害，毋单单是指维护福音，也是指任何维护任何的义。也因为安尼，无论是坚持上帝的真理，也是反对撒旦的虚假，也是保护良善无辜的人，无受到歹人的伤害，这拢是安怎？上帝所欢喜的。咱毋通将宗教的诚信甲社会的公共来甲分开，反倒当咱来学习上帝道成肉体，进入世界去转化世界，因为咱就是世间的光甲盐。光甲盐毋是放伫教会内面，光甲盐是爱伫社会的中间。敢会记得我以前会甲咱提醒，咱的教会的建筑，咱厝尾顶是鱼鳞瓦，是鱼鳞啊，意思咱的教堂是一只鱼仔。先知约拿的故事是安怎？伊无听话，上帝通过大鱼甲食落去，吞伫腹肚内3天，然后甲带到伫尼尼微城伫遐甲吐出去。咱今仔日进入教会来领受、来反省，毋是要伫咱的教会伫遐怎？大家敬拜赞美，你欢喜我嘛欢喜。一款的教会无法度带互社会光甲盐，嘛无法度安怎对鱼的腹肚吐出去啦。咱应该爱诚做一个入来到伫鱼的腹肚内的时阵，思考、反省、悔改，然后吐出去。所以礼拜后出去的时阵，就是咱咧实践咱的信仰的时阵。外口检采就是咱的使命，咱的尼微微城。你兄弟，咱的信仰诚信是爱带有社会公共性的反省。愿上帝帮助咱。第二项，咱要做阵思考的，上帝话语就哪亲像双面来的剑，爱咱做出生命的决志。先知以赛亚的信息内面，我一再讲起，审判的目的毋是为着毁灭，乃是为着清气。咱会当对经文的内面27节到28节遐看到，耶路撒冷会因为公平得到救赎，城内反悔的人会因为公义得到解救。一个社会要得到救赎，一个社会要得到解救，是迄个社会
伊的价值是有公义的啦，因为公义和邦国兴起，这是箴言内面所甲咱讲的。但是，迄个城内面犹原有人背叛、欺辱，甲这个歹做阵，迄个所在，互咱袂去感受到意爱，因为迄个所在是一个要受审判的所在。先知的信息一讲起，上帝话亲像生命内的剑，那亲像希伯来书4章12节甲咱讲的，上帝话是活泼，比迄个生命内的剑搁较利，连灵魂骨髓拢会当刺透，会通判断人心中的欲望甲意念。所以，咱伫上帝话语内面，咱就爱做一个选择。今仔日咱的处境嘛是同款，上帝话对咱来讲是生命内的剑，咱爱做出生命的决定。咱今仔日下晡有一场公共的讲座，为什么会办这场公共的讲座？迄叫做打破沉默，信凭刻不容缓。迄当时会办这场临时加班，是因为有某一个年轻的牧师，伊性犯罪，性侵这个，听讲是未成年啦。啊，最近咱看到迄个艺文界内面吵得沸沸扬扬，艺人伫遐怎性侵未成年少女，甚至去摕迄个未成年的影片，甚至加入迄个中间。各位兄弟，咱若是沉默，希伯来文的沉默，甲迄个瘫痪是共一个语言哦，字根是共款的。所以面对这款的罪恶，咱若点点就会瘫痪。咱看到先知，看到社会的无公义，伊若点点，这个国家就会瘫痪。同款的。今仔日咱咧讲信凭的议题，咱若点点，教会会瘫痪。咱看到国外有的教会对这个代志是点点，这个点点的意思，就是互教会瘫痪。今仔日下晡邀请内向基金会的副执行长伊来，伊嘛是教会内的人。伊会用真侪教会已经发生的例，甲咱来分享。我看到伊的讲义的时候，哇，他会遐尼济，落长啦。可能遮拢无报出来，因为咱讲啥，唔通报扬。啊，你著爱莫互教会名声拍歹去，唔通报扬。但是安尼沉默落去，教会会害啦。迄个沉默就是瘫痪，所以要通过这个教案来去思考反省，对伫迄个性骚性犯罪的发生，特别去年性平3法修正了后，咱的教会法规到今还未改，我嘛真担忧，所以也邀请讲啊，甲邀请。中会、总会同工讲，恁嘛会当做阵来创啥物？咱做阵来对话，因为沉默就会瘫痪。先知就是不沉默，伊甲发声。上帝的国度才袂安怎瘫痪啊！对伫上帝主动的恩典，咱袂通抱着理所当然的态度。咱爱真积极的去回应，就那亲像《歌罗西书》第3章第9节到10节所讲的，讲咱爱将旧的人、旧的习惯褪掉，换上新的我。这新的我是对创造主上帝家己的形象不断来更新咱，互咱会当完全认捌伊。重点是迄个不断。
一个真正明白上帝救恩的人，伊爱不断活伫主的内面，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这是咱爱做阵努力。基督徒的性命是一个家具换新的旅程。愿上帝帮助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愿你帮助阮，看到先知，因的信息拢是政治性的信息，拢是要为着这个对罪恶沉沉的社会发声，要为着遐个受压迫的人、孤儿寡妇来发声。先知的信息，就是为着无法度发声的人来发声。主，愿恳求你帮助阮，互阮伫先知的信息中间来得到反省，提醒阮做一个基督徒有公共、公众的一个责任，参与伫社会的改造。催逼阮的心，抵御上帝国的新国度，愿主成全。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三个吟圣诗回应上帝话，圣诗第196首，圣诗第196首，无行歹人的道路，请大家做伙起来唱。请坐。下面是公道的时间，咱为着下面的3项代志，咱做伙来祈祷。第一，为着4月16到18总会年会伫中基吊柜来祈祷。第二，为着花莲4月3号的地动的救灾，甲灾后的重建来祈祷。第三，为着宗教的神圣性彰显伫社会的公义来祈祷，请大家做伙出声来祈祷。
请吴月玲执事来做结束祈祷。听从阮的阿爸爸上帝，感谢你，互阮今仔日伫遮坐席，做来领受你的话语。今年度总会年会伫中期来召开，求主来帮咱，无论是伫事工的讨论、礼拜中间，也是为咱的准备，拢有主你稳定的充满，会当互即届的年会、年度的事工顺利来进行。求主你亲心来引带甲保守。主啊，阮的社会充满侪甲无公义的代志。主，你捌伫十字架顶亲身担当阮的罪，阮较无你的公义，也求主怜悯施恩，赦免阮的罪，互阮会当掠你的教导，做阮的光，将你的疼甲信息，互阮的社会带来愿望。阮也要为着即届华人的地动，对台湾所造成的灾害失实，向你来求讨，恳求主。用你无限的慈悲，甲你的恩典，来怜悯这片土地，甲受伤失实的家庭。阮也要特别为着救灾团队来祈祷，求主你赐予因对你来智慧、勇气甲气力，互因所做的拢会当得到上帝你大大的施恩甲祝福。纪念因所做的一切劳苦，愿你施恩的圣手，顾念台湾这片土地，怜悯阮会当早早为地动灾害中用心来起造。阮同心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这是咱的奉献。大家做伙起立，用奉献是做咱的祈祷。请坐，请掀开周报通知的事项。我会报告第一，对4月7号开始，牧师团要开始传讲以赛亚书的信息。以赛亚书的第1章到39章是由泰国做背景，40章到55章是受掠到巴比伦的背景，55章到66章是回归伫巴勒斯坦来做背景
请大家会当先来读以赛亚书，会当帮赞对这本册入来这信息。第二，本教会顶每个月第2主日是月定的奉献主日，请大家来准备。第三是教会2023年的奉献收据，已经依照大家授权书有传到国税局的所在，若是有会友需要纸本的奉献收据，请伫4月底进前来办公室来登记。第四就是头仔牧师讲道所讲的，打破沉默，信凭刻不容缓。这个讲座伫4月14号下晡2点，伫咱教会礼拜堂来举行，请兄弟来参加。第5就是总会4月16号到18号伫彰化基督教病院来召开黄牧师、陈牧师、甲赵牧师以及刘县长老、甲关院长要前往参加。第6就是陈牧师伫大家的同事教育的课程的学生，伫4月20号中午要来访问，甲黄牧师来做教会的简介，甲宗教的对话。第7是4月21号的升校礼拜日，陈若水老师的讲座是来讲到陈若水教授，伊是学者甲公共知识的分子，伊要来讲人文甲民主的新书，请大家来参加。第8项就是4月18号有全教会的演讲会，徐九龄教授伊伫科技部有担任焚而不毁音乐传承单数伫音乐生命史的研究，这个专题来介绍咱台湾的第1代的钢琴家甲作曲家，也是东江中学的校长单数地牧师的传道创作甲教学有真重要的贡献，请大家做伙来参加来认识这项代志。伫4月底就4月28号下11点到12点半，伫B1的教室来举行。另外就是处境查经班到台湾公益行动教会要邀请蔡定贵教授来分享台独历史的潮流甲信仰的见证，欢迎兄弟来参加对话。另外，传奇消息、教界消息，请大家家己来看。这时请黄牧师来报告甲请安。伫遮来介绍咱中间的来宾。首先来介绍是歌主姚，是武昌兄甲惠忠姐因伫即个文具部的厝边啦吼，来欢迎欢迎。过来介绍即个周星莹，就是咱周神柱牧师的哥哥啦。因少年的时阵，拢伫咱教会就职吼。伊即马住伫迄个新加坡吼，欢迎转来，欢迎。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愿上帝施恩赐福。这是咱3届因圣诗，圣诗388首，圣诗388首，荣光归圣父上帝。因是煞请牧师来祝祷，请大家做伙起立来唱。愿属仰望的上帝，因为恁对伊的信心，互恁充满逐款的欢喜甲平安，阁互恁对圣神的能力充满仰望。但愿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极大的疼痛，伊个圣神的相通，甲恁正大家三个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
请坐月岛闭会，有需要带倒的兄弟，会当到边仔的雨伞骹，嘛欢迎大家做伙来参加这边会来交易。